你穿越到了斩神世界中，并觉醒了灰太狼的能力，无限血量，超快回复。好家伙，这一下无敌了！这天你在精神病院中接受医生检查，小凡是吧？这是一次简单复查，你不要紧张。你一脸无奈，我不紧张，也没病，都关我10几年了。医生点头，你没病。说完，他一脸凝重，拿起笔在病历上写下妄想症状减轻，但超出了明显的自我认知问题，竟然认为自己没病。看他这副模样，你是好气，我看你才有病吧？医生一脸震惊，病情加重，疑似出现狂躁症状。你是真的要吐了呀？我狂躁？你有证据吗？闻言，医生脸色更加凝重，没有，你一定是看错了，你先冷静点。说着，把小本本侧过去填4个字：证据确凿。这什么破语啊！我一个穿越者居然憋屈到如此地步。没错，你是一个穿越者，不仅穿越到了斩神这个遍地神秘、漫天神秘的危险世界，而且身体原主还是个神经病。从6岁开始就住在了沿江市的精神病院里，最近才转到了苍南市。当然了，你也试图证明过自己。提问：被关进精神病院，如何证明自己没病呢？答案就是无解啊！诊疗将近结束时，他掏出你的病历，患者萧凡一直有严重妄想症，说自己脑子里有一片巨大的青色草原，还能看见一些人形的羊、狼，还有其他生物。听到这儿，你冷静下来。属实，没错。穿越后的这几年，只要你一闭上眼，就能看见那片青青草原。你深吸口气。除此之外，还有各种蓝胖子、黄色老鼠之类的。医生一阵无语。所以说，你说你最新看到的是奶牛？你摇摇手指，纠正一下，是奶牛挤出来的牛奶，然后还做成了奶粉。医生深吸口气，在最新病历上写下：根据患者口述，妄想和幻觉症状减少，不过不排除有说谎可能。这时大门被敲响，走进来那个少年很礼貌：韩医生在吗？我是07夜来复查的。你等等，我先给这个患者做完检查。可回头看你的时候，发现你一脸震惊。你怎么了？你是真的激动啊？喃喃自语道：没事，我马上就能出去了。其实激动的原因并不是单纯遇到07夜，而是刚才脑子里叮了一声。检测到禁区能量，万界神明代理系统已激活。顾名思义，宿主可以成为诸天万界中任何神明的代理人。抽取中，检测到宿主脑海已经链接到青青草原，随机抽取神明中。恭喜宿主，您抽到的神明为灰太狼，初始羁绊值为1%，之后每提高5%，宿主就可从这位神明身上随机抽取到一项能力。你懵了？灰太狼这种子宫向动画也配叫神？然而系统声音再次响起：灰太狼能力按寻思之力，概念及科研，无限恢复，不死不灭，无限毅力，悟性逆天，天才形态，狼王形态，天神形态。你当场跪了？对不起长官，刚才没认出你。这么逆天的吗？这就概念神啊！宿主初次绑定神明，免费赠予1次神明能力抽取的机会。立刻点击，下一秒记得转盘开始旋转。抽取成功，恭喜宿主获得无限恢复。无限恢复的能力就是概念级能力，无论受了多重伤害，只要一个转场就能瞬间痊愈。这能力看起来好像挺无敌的，不过现实世界哪来的转场呀？宿主，你怎么就能确定你身处于现实之中呢？哇，好有道理！可不在现实中，能在哪儿？总不能是在某个 UP 主的视频里吧？别闹！你感受了一下自己的身体、体质和精神力都得到了提升，接下来的计划就很简单了：逃出精神病院，找到一个禁区拥有者，然后狠狠吸他的能量。此时，韩医生的声音响起：那个小凡，你没事吧？你刚刚莫名其妙的激动之后，脸上表情疯狂变换，他都快吓傻了，手在桌子底下不停颤抖着，按着下面的报警器呼叫保安。看着他上下颤抖的手，你大怒：你他妈对着我！韩医生表情僵硬：神经病啊！按得更快了。果然下一秒，2个保安冲了进来。韩医生，你没事吧？等他们定睛一看，纷纷傻了眼，因为这会儿你居然走到了窗户边上，双手握住了封窗的铁栏杆。等等，你可别想不开啊！可尼呵呵一笑，一用力，栏杆竟然生生弯了。他们的表情不用我说，你们也知道是什么，那就弹幕一起走一个吧。徒手掰弯螺纹钢，这是让我吃啊！我们是不是被精神病传染了，也产生幻觉了？有可能，很有可能啊！韩医生浑身发抖，从抽屉拿出一片药倒进嘴里。过了一会儿，他猛然睁眼，这不是幻觉。沉默片刻，小凡，你以前看到的那个青色草原，那些个奶牛，那些个奶粉，不会都是真的吧？你摇头，不，都是妄想罢了。那时候我病了。韩医生松口气，那你怎么能做到这种事情？哦，当然是因为我脑子里的奶牛这里实质化了呀。他们是比一般奶牛更牛的 AR 奶牛，奶牛中的战斗牛啊！
你耸了耸肩，我他喵获得牛的力量，一下彻底拉断栏杆，随即看向门外吃瓜的林七夜，叶哥你等着，我很快就会去找你的。说完，从窗户上的洞一跃而下，一夜终于自由啦。此时的林七夜一脸懵逼，不是哥们儿，我认识你吗？另一边你在街上一路狂奔3年，知道这3年我是怎么过的吗？操！那群逼逼医生就像听不懂人话一样，非说我有精神病。你见过精神这么正常的精神病吗？等回过神来，发现自己已经跑到了苍南市的老城区中，身旁突然传来一道声音：“小子，你这造型挺独特呀，哪家精神病院跑出来的？”低头一看，发现自己仍穿着病号服。操！怪不得之前那些路人眼神都这么奇怪。又看向说话的男人，哟，这不是136守夜人小队的赵空城吗？我这是成功搭上主线剧情了。赵空城呵呵一笑，小子，跟我说线报，你这样子大概是觉醒的禁虚是吧？麻烦跟我走一趟吧。画面一转，你们来到和平事务所，陈木野等人已经讨论完毕。这些年，苍南市出现神秘的频率越来越高，他们136小队急需新人。虽然你有着精神病的前科，但好歹也是个有禁虚的。他们准备先给你个临时队员的身份，观察几年后再考虑是否将你留下。你当然没有拒绝。136小队中有5个禁虚拥有者，一直吸能量，是不是直接起飞了？几天后，你和灰太狼的羁绊值来到了5%，舒服啊！恭喜宿主羁绊值到达目标，请再次抽奖。这一次成功抽取到了概念级能力不死不灭，效果呢是无论受多么重的伤势，就算身体被切成了碎片，都绝对不会死。我去，这能力加上无限回复，效果直接是吕不起典韦，天下无敌了呀！就在你暗爽的时候，耳麦中传来了陈木野的声音：136小队全体成员注意，刚得到准确消息，苍南市老城区出现了近40只鬼面人，立刻开始肃清行动。你脸随便，鬼面人这么快就进行剧情了吗？画面一转，你和赵空城在路边玩着手机，你们都没有被安排正面参与战斗，只需要展开无界空域，将战斗地点覆盖就行。你却心不在焉，按照剧情，林谢和他的冤种同学谢的差不多，就快遇上那2只鬼面人了。这不就是我表现我自己留在136小队里吸收能量的最好机会吗？呵呵一笑，赵哥，我去上厕所了啊。赵空城点点头，去吧去吧。10分钟后，他又打通一关消消乐，后知后觉的抬起头，人呢？我队员呢？上个厕所人没了。正准备找你的时候，耳麦中突然传来陈无野的喊声：赵空城，这批鬼面人中晋升出了一个鬼面王，重伤的红鹰，还有2只鬼面人趁机逃脱了。明白，是哪个方向？东南。好，我靠，那小子刚刚上厕所的方向不就是东南吗？另一边，东南方向的一个小巷子口，因为第1天转学，姨妈给大家送了鸡蛋的关系，同学们都对林谢照顾有加，10几个主动护送他回家。陆续走着，因为不顺路的原因，到这儿他身边就只剩下董红石等5个人了。忽然，董红石一脸疑惑，目光停在你脸上，这位同学，你好像不是我们班的吧？众人闻言都停下了脚步，林七也连忙摇头，估计是隔壁班的，你们别管他了，快走快走，别看了。在凡尘神域的精神力帮助下，他其实早就发现你混进来了，还跟一帮同学有说有笑。但问题是，这货是个神经病啊！不是吧，阿蛇，这个徒手掰弯螺纹钢的神经病真来找我啦！董红是疑惑看了你一眼，好吧，那我就先走了。结果下一秒，脚步刚迈开就被你按住肩膀，不，你不能走啊！为什么？你语气认真，因为我善。神经病啊！就在林七也偷偷点头的时候，你压低声音：“各位，你们有没有闻到一股腐乳鲱鱼臭豆腐、老爸秘制小汉堡的味道？”所有人脸色一变，纷纷捂住鼻子。这啥味啊？也太臭了吧！林七脸色大变，老城区外变态杀人狂的传闻、诡异的恶臭，以及突然出现的精神病，不对劲，10分有12分的不对劲啊！别站着了，先跑！然而他才刚转身，结果一道身影咻的一下跑了。没错，就是李一飞。不愧是小蛇精，逃命速度就是快。没记错的话，经历过这件事后没多久，这只小蛇就要开始多子多福了吧？林七惊恐，我们也跑吧，我感觉不对劲。你点头，你说的对，跑吧。那你倒是别站着呀！你惊讶，我去，你居然还想带着我一起跑？叶哥，你人还怪好的嘞！啊！你他喵，你抓着我，我怎么跑啊？就在这时，小巷前出现了2个长着惨白鬼面的怪物。你松开手，不好意思啊，叶哥，现在你跑吧。你疑惑咋了？硬了，一切拳头硬了。大哥，我们无冤无仇，你为何要陷我于死地？你淡定自若，因为我想看你小刀拉屁股呀。没错，林切如果没有跟原作一样在这里开言，那后面剧情绝对大乱。呵呵，屏幕前的你们不会以为我真是神经病吧？林切是真的呀，透了呀，不是真有病吧？浑身颤抖着，红温，你红温啦！见状，你眼睛大亮，好，符合原著啊！捡起导盲杖比划起来，叶哥你看好了，这是攻，这是防，这是为民嫌疑狼。展示完毕，导盲杖交了回去。好了，你现在可以去打败鬼面人了。林七夜，彻底疯狂！我他喵！
眼中隐有光芒浮现。下一刻，操！我要杀了这个神经病！一声怒吼，神眼开。刹那间，一道璀璨、炽热而神圣的光柱从他身上猛然爆发，直冲云霄。而你的身影受到冲击，直接被掀飞出去10几米，半截身子都没了，内脏洒落一地。没错，这就是赤天使的天生神威爆发。你在地上懵逼抬起头，不是我屁股呢？这剧情咋不对呢？另一头冲天的光柱让半个苍南市的人都看见了光，你快看，是光，就像阳光穿过黑夜。我去，不会是外星人入侵了吧？镜头切回你这边，看着自己已经完好的身体，我恢复了，衣服都不带一点破的。哦，我懂了，刚才是转场啦！哇去，牛啊！不愧是概念级恢复能力。林姐呆呆看着这一切，不是这新眼睛不太好使啊，怎么都是幻觉了？董红石等人，包括鬼面人也愣在原地，他们的表情不用我说，你们也知道是什么。好，鬼面人嘶吼一声冲来，而当林七夜摆开战斗架势的时候，你大喊声放开那2个鬼面人，让我来。下一秒身形爆闪，一肘就将一个鬼面人撞飞，他的身体刚好又撞到了另一个鬼面人身上，肉弹冲击，2个鬼面人瞬间被撞飞出去5-6米远。林七夜傻了，你不是和他们一伙的吗？你大义凛然，刚不逼你一把，怎么能让你恢复光明？受点苦而已。说着掸了掸衣角，不过是些许风霜罢了。林七夜愣了2秒，忽然瞪大眼睛，脑子里疯狂脑补，原来他刚做的一切是为了让我觉醒。那消瘦的身影此刻无比高大且神秘，董红石几人也看懵了。我去，这神经病怎么把叶哥忽悠得一愣一愣的？董红石忍不住开口，哥们儿，你这怎么这么强？你呵呵一笑，因为我的脑海中有一座牧场，里面的奶牛赋予了无敌的奶粉之力。董红石懵了，这不瞎扯淡吗？这人精神病院出来的。结果这会儿鬼面人再一次冲上，你侧身过去一个肘击，你呵呵一笑，又是一拳。因为我觉醒的是 A2 奶粉之力啊 ，A2 奶粉提升约4倍自护因子，护骨骼、护肌肉、护关节。董红石都懵了，不是这哥们儿叽里呱啦的说什么呢？又是一脚，鬼面人嗷一声惨叫。看到这绝世一踢了吗 ？A2 奶粉补钙 CP， 钙和 VD 维持骨密度，每日2杯，轻松补足所需钙量。有了它，我骨骼才这么硬。接着又补上了一拳，蛋白质含量更是高达30克，优质蛋白更加强壮肌肉。更不用说，每日2杯 A2 奶粉可以摄入5克 Fortico 骨胶原蛋白肽，活跃软骨细胞，促进软骨组织再生，提升关节润滑性。区区随便长的怪物，怎么可能是我的对手？董红石无比震惊，不是区区奶粉，怎么可能那么强？我也喝牛奶，我也喝奶粉的呀！你摆摆手，嗨，你不懂，我觉醒的奶粉之力源自新西兰珍贵的 A2 纯种牛奶，其实它的牛奶和做成的奶粉包含的可是高贵的 A2 型蛋白质。董红石一撇嘴 ，A2 型不就是牛奶和奶粉吗？故弄玄虚。你呵呵一笑，我没猜错的话，你喝牛奶之后应该会有出现腹泻、腹痛的状况吧？想喝牛奶补充营养，但喝了就拉。你怎么知道？不过这不是乳糖不耐受导致的吗？你也要手指 ，no， 乳糖不耐受可不及全锅，这种情况有时候未必是乳糖不耐受导致的，很可能跟 BCM7 有关。董红石懵了，这又什么东西啊？你笑了，这下就得跟你说说里面的区别了，因为市面上大部分奶粉和牛奶都含有 A1 型贝塔酪蛋白，想必你喝的就是这种吧？这种元素在人体内消化代谢的时候会产生一种对健康不利的物质，没错，就是 BCM7。这个物质会增加人体消化系统的紊乱，是刺激肠胃导致肠胃工厂爆炸的真凶。为什么有些非乳糖不耐受的人也会拉肚子？你懂的吧？什么 A 型蛋白居然还有这种潜在风险？可你说的 A2 型蛋白呢？这有什么好处？这时怪物扑了上来，你一脚踹翻，呵呵一笑，当然有 A2 牛奶成人奶粉自吨吨，由 A2 纯种奶牛生产的原乳一次成粉，所留天然营养，那可是经过国际权威动物基因检测实验室认证技术鉴定过的 A2 奶牛，其中含有的 A2 型贝塔酪蛋白更加接近母乳的蛋白质结构，确实不含有 A1 型蛋白质，不会产生 BCM7， 避免消化系统紊乱。而且你知道吗？ A2 牛奶一直致力于教育拒绝 A1 型贝塔酪蛋白的重要性，即提醒 A1 型贝塔酪蛋白带来的人体危害，并倡导最原初的 A2 型蛋白质牛奶。董红石恍然大悟，原来区区的奶牛和奶粉也有这么大的学问吗？你点点头，没错， A2 型贝塔酪蛋白和 A1 型贝塔酪蛋白不同，它的消化过程中不会释放 BCM7， 更加温和，这可是经过国际权威实验室认证的。董红石大彻大悟，原来如此，这下我明白了。但是你别光顾着打广子，还请看看你的身后。话音刚落，一转头，我靠，居然又是一只鬼面人！刺啦一声，右臂就被撕咬下来。我去，好痛！林七也抄起导盲杖，大哥，我来助你。你伸出手，我说停，大哥，我再不帮忙你就死了。你呵呵一笑，死？你是不是瞧不起我狼叔？我没猜错的话，应该要到广告时间了吧？
对着屏幕 bingo 一笑。下面就是广告时间，千万别走开，我一定还会回来的。你拍拍身上的灰尘，活动活动筋骨，我喜欢这个甲方。广告镜的正是时候，林谢难以置信，这个技能他没有 CD 的吗？呵呵一笑，懂不懂概念上的含金量啊？接下来超选手冲了上去，从现在开始战斗爽！2分钟后，胜利的居然是鬼面人，而你已经被撕成了碎片。他狞笑，嘎嘎！这场战斗，我才是最终胜利者。林切差点哭了，为什么？为什么明明打不过，为什么不要我帮忙啊？难道就一定要用命来救我们吗？他好后悔，抄起挡毛杖就要冲上去复仇。可这会儿，一个声音传了出来，我说停停啊！他懵了，这哪来的声音啊？左看右看，很快他找到了在地上有一张嘴，一边往前挪一边说：“别抢我人头！”我呸呸呸！地上怎么这么多沙子啊？这会儿不用我说，你们也知道该发什么表情了。鬼面人崩溃了，转头就要跑。可接下来一道蓝色刀光浮现，鬼面人头颅高高抛起，那是赵空城，快步走到众人面前。你们有没有看到一个18岁左右比我帅的小伙子？林切指指地上，在这里。赵空城低头一看，怎么可能？别闹！林切汗颜，或许说这地上遍地都是。赵空城无力跪倒在地，不，怎么可能？对不起，是我没有保护好你。但这会儿那张嘴张口了，老赵，你先别急，我觉得我还能再抢救一下。他看了看众人，再看了看那张嘴，忽然笑了，哈哈，原来有神经病的是我啊！接下来在众人七嘴八舌的解释下，他终于懂了。A2 奶粉，你伸了伸懒腰，哎呀，总算恢复如初了，疼死我了！赵空城吞了口口水，这小子的劲虚可比老吴的重生强多了呀！一番交流后，他看向林切，这家伙就是炽天使的代理人嘛，居然这是个斩镜。不过作为神虚的拥有者，必须要尽可能的让他成为守夜人的一员，绝不能让他落在古神教会手中。想到这儿，他决定把林切忽悠回去，玩了个刀花。小子，刚才我那一刀刀起头落，帅吗？林切愣了一下，帅？那你想不想变得和我一样帅？不想，因为容易死。赵空城咳嗽一声，其实也没那么容易死，我们都拥有超自然力量，就像电影里的超级英雄一样，怎么会容易死呢？林切却一脸认真，我很感谢你们救了我，但对于加入你们这件事，我还得再考虑一下。对了，我先去捡一下书包，我的学习资料还在里面呢。等他走后，赵空城感慨一声，真是个爱学习的孩子呀。忽然他看见你扬起了嘴角，你笑什么？我想起了高兴的事情，你没老婆，也生不了孩子，别个玩烂梗，呵呵一笑。我想起了一个傻杯，觉得自己很帅，去忽悠一个高中生，结果反被高中生耍了。赵空城乐了，那这人的确挺傻杯的，高中生都忽悠不了，还被人耍了，这不是成废物吗？说完，他疑惑看了一眼林切离开他方向。话说那小子捡个书包这么久，怎么还没回来？一旁的董事弱弱说了一句：“那个林切今天放学的时候好像没有拿书包。”赵空城的表情瞬间僵硬，你怎么不早说啊？你也没问呀？他人麻了，傻杯竟是我自己。回到和平事务所后，你呵呵一笑，这下妥妥留在136小队了。之后的1个月就猛猛吸红英等人的静心能量。至于1个月之后嘛，作为守夜人小队的临时队员，肯定要被派去参加集训呀。那里的静心拥有者就更多了，几百号人呢，到时候得有多爽啊！简直就是堪言。就会爆炸。哦，对了，说起羁绊值，发现已经来到了12%。想了想，大概率是之前战斗中林切爆发炽天使神威后，自己吸到了大量的神虚之力。由此可见，我越接近强大的静心拥有者，所吸到的能量就越多，但越强大的越难接近，而离得越远，我吸到的就越少。所以静虚能量越多，我能吸到的就越少。这个理论好像有哪里不对劲啊！算了，不多想，接下来要做的就很简单了，当然是抽卡。抽取成功，恭喜宿主获得概念级科研。概念级科研的能力就是一堆废铁也能组成装甲，一堆垃圾也能做出毁天灭地的炸弹。但是灰太狼的发明都有一个共同的缺点，那就是吃不到羊。你眼前一亮，总算有个主动技能了。要是之前有这个能力，整几个牛逼武器出来，区区2只鬼灭人，不是手到擒来吗？试着发动了一下能力，现在最需要的就是武器或者是一种攻击手段，应该用什么材料呢？忽然灵光一闪，看向了床头那堆还没有用完的卫生纸。概念级科研启动。爆炸纸。没错，
这就是狼叔在 S1赛季的逆天发明之一，看似平平无奇，但只要稍稍施加压力就会爆炸，威力十分恐怖。第二天136小队正在吃着早餐，冷轩忽然皱起眉头，奇怪，怎么一卷纸都没有了？吴湘南表情古怪，昨晚我看到萧凡把所有纸都拿到他房间去了，队长陈木也来到你房间，萧凡，你醒了吗？没醒啊，咋了？那你还有没有没用完的纸？拿一点出来，大家都没纸用了。你递出几张？有倒是有，但是这个纸可能威力有点大。陈木野一脸问号，这小子又犯病了。回到活动室，将手中的纸分给众人。那小子又犯病了，死活不肯多给我几张纸，还说什么这纸会爆炸。说着，他擦了擦嘴，呵，这纸要是真会爆炸，我就吃。陈木野彻底疯狂！这时你在房间里翻了个身，什么东西啊？也没过年，怎么又是放炮又是杀猪的？与此同时，你的脑海中浮现出了一个蓝胖子的身影。恭喜宿主成功与神明哆啦 A 梦进行链接。